观众，对不起大家，偶尔一次失误，大家不要笑话。在那个时候，大家都在笑的时候，无敌来个你别整事儿，我整什么事儿？整事儿。本来挺正常的，就那么过去了，你非得来一个你别整事儿，会不会捧着人家了？哎，谢谢无敌哥，无敌哥是最好的了。无敌是世界上最帅的男人，不，无敌是第二帅的男人，我爸最帅。谢谢谢谢，哇！给你们来一个男人的歌吧，《朋友陪你醉》，送给大家。不对，岁月最帅。今天低调哥跟屏风哥跟我请假。屏风哥说你刚过完年，积累的工作太多了，等这几天忙完了，他天天陪我直播。低调哥他跟我请假，他说他又要被人灌酒，他就又得喝酒去了，他天天晚上得喝酒这两天。